热点资讯时事点评，大家好，我是小爱。2月27日，中国海警继续为夏津海域开展常态化巡查执法。今天下午15时许，中国海警14608舰、2202舰、2203舰、2103舰编队正在金门海域廖罗湾近岸海域自西向东巡查，最近距大金门西南角约3.5海里。台纬海巡署的 PP3577 巡逻艇一直在港内停靠。根据2月26日晚上获取的金门海域的船舶位置信息，一艘非常勇敢的大陆渔船突然罕见出现在距离金门海岸不到500米的地方，公开正常撒网捕鱼。这是继2月19日一艘代号为闽夏鱼0060的渔船进入所谓金门禁止水域后，大陆渔船的又一次勇敢举动。当天，至少有2艘以上的大陆海警船在外围给闽夏鱼0060提供掩护。而此前只要有大陆渔船越线，就第一时间出现的台海巡艇，现在只敢在几百米外一声不吭。其实，如果大陆渔民能团结起来对抗伪海巡，就没海警什么事儿了。近日流传一则视频显示，海巡艇遭到数十艘大陆渔船围攻。其实，这则视频拍摄于2020年3月16日，当时金门海巡 CP1022 艇、PP2006 巡防艇和金门号等3艘船艇前往小金门附近海域，当即遭到10余艘大陆渔船围攻，并丢掷石块攻击，双方近距离缠斗。执勤干员当时朝大陆渔船激发低致命性武器6枚震撼弹、5枚沙包弹，才将10余艘大陆快艇驱离。CP1022 艇当天系首次出航执行任务，造价600多万元新台币，配备3部舷外机，其中2部受损，除机体磨损，外壳严重皲裂破损，损失120多万新台币。舱尾留下不少破碎的啤酒瓶碎片，海巡及水事所人员未受伤。台媒报道还提到 ，CP1022 艇当天系首次出航执行任务，事后直接停航。那么，大陆渔船为什么对海巡下如此狠手呢？3月1日，台第9海巡队派出3552 CP1020 及岸巡队 CP1018 艇，协同现水事所金门号等4艘船艇前往小金门西海域，阻挠大陆渔船，并拆除其布下的渔网。当时，海巡3552艇也以霰弹枪对空发射橡胶弹，迫使船团向外航离。台当局船队拆除渔网作业持续到下午结束，共清除渔网78件，蟹笼134个。而3月16日，海巡遭围攻时，也是在进行驱离大陆渔船的活动。台当局的残酷迫害使大陆渔民蒙受惨重损失，不仅难以养家糊口，甚至还因巨额罚款而倾家荡产。不止如此，台方还向大陆渔民直接开枪，发射震撼弹和沙包弹。震撼弹就是大家俗称的闪光弹，虽然效果不致命，但是会产生强烈的闪光以及巨大的噪音，可以使人短暂昏厥。沙包弹也被称为布袋弹，虽然也是非致命性武器，但是布袋弹中装着铅弹，如果命中要害，其效果也可以造成致人死亡。手无寸铁的中国渔民是在受到攻击之后，忍无可忍的情况下，才会采取撞船的方式。仅仅10条渔船就把台3艘海巡船的围追堵截给打破了。这件事发生后，大陆方面是怎么处理的呢？对于民进党当局频繁查扣大陆渔船，甚至打伤渔民的行为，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表示，两岸同胞是骨肉兄弟，将心比心，台湾方面应当停止以粗暴和危险的方式来对待大陆渔民，保证相关渔民的生命财产安全。也就是说，海警、海监、渔政等部门压根儿没管，没有严厉追究台当局的责任。中央政府对于台湾渔民的政策一直很宽松，不管是避险还是补给物资，中国沿海港口都对他们开放，给台湾地区渔民带来了很多的便利。
反观民进党当局方面，显然一副有恃无恐的样子，知道中国政府不会拿他们的渔民怎么样，不仅屡次驱逐中国渔民，甚至还动用武器。因此，在前几年里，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冒出台当局扣押大陆渔船的消息。比如2022年1月15日深夜，台当局所谓的澎湖海巡队在澎湖花屿海域发现了一艘正在执行捕捞作业的大陆渔船，而后便以越界为由，采用暴力手段强行控制了该渔船。在登船过程中，所谓的海巡人员还威胁到要动枪了。即便是大陆渔民奋起抵抗，在使用扫把、簸箕尝试自卫无果之后，只能被扣押。同时，船上已经捕捞完成的4000公斤渔获也被抛回大海。不过现在不一样了，4年前渔民冒死向海巡挑战，而现在有海警来做后台。台军退役少将厉正杰就在岛内政论节目中指出，中国海警发布的执法巡查影片显示，海警2202、2203、14608、14513等船舰参与了巡查行动。这个影片里面有几点：那个山头是金门的大武山，所以中国海警的角度不是从厦门拍的，而是从金门岛的东边拍摄的。厉正杰指出，这意味着大陆可以随时切断金门的补给线，台军的物资运输完全没办法到岛上去。中国海警视频中还有一处有意思的是，现场有人喊话，口音是金门口音，跟金门人喊话：“老乡不要干了，我们自己是一家人。”对此，台军退将厉正杰无不感慨地表示：“赖清德讲抗中保台，不要说保台了，保海权、面子、里子都保不住。”值得一提的是，目前两岸协商谈判陷入了僵局。到2月26日下午，大陆方面已经与台当局在金门开展了8次协商谈判，结果8次全部破局。遇难的渔民家属要求领回遗体和事故渔船，遭到台湾当局海巡署的拒绝。福建泉州台办方面要求台当局先道歉，也遭到拒绝。后者称要等到调查结果出来才能决定是否道歉。不过，在海警行动后，台方态度出现转变。目前，金门地检署已确定两船不止一次碰撞，检方将朝过失致死罪侦办此案，是否有刑责仍未定，但躲不过民事赔偿。根据已打捞上岸的大陆渔船照片与台海巡部门说法比对发现，该船与台海巡快艇发生多次碰撞，大陆快艇左侧船尾上支栏杆明显变形，疑似因撞击而导致凹陷扭曲，很有可能就是造成翻船时的撞击处。海巡船艇右舷下方也有一处不明显的撞击点。金门地检署表示，全案已朝刑责5年以下的过失致死罪嫌侦办，最后可能要靠科学鉴定才能判断海巡舰艇人员的刑事责任，但恐怕仍免不了民事赔偿。还记得广大兴案台湾渔民被枪毙吗？2013年，台渔船广大兴28号闯入菲律宾领海，菲律宾海巡公务船开枪扫射该渔船，导致台湾渔民洪石成被射杀身亡。8名海巡的杀人罪成立，刑期为8年至14年。涉案海巡所称，台籍渔船试图冲撞巡逻艇，被法庭不认可。时任菲律宾总统派使者向台方道歉。当年菲律宾的船上面有配船的监视系统，所以后来不少真相与问题都借此逐一厘清。结果过了这么多年，台海巡船竟没装配，拿不出当日执法的画面，无法取信于罹难者家属及陆方。就算没有录像，台军方也有所谓大成系统，对于台近海海面上船舰轨迹都有记录，可以回放。但该航迹图真的对台湾有利吗？很难讲。海巡署在事发后第一天说明全案是防堵的说法，已经出现问题。毕竟，如果是防守陆船越界，又为何会将陆船撞沉？更何况还有说法指陆船当时已经停机。
此次金门惨案也必须依照广大兴案办理，交人道歉、赔款，去军事化。如果台当局还死皮赖脸不承担责任，那我想金门海域那边的行动，大陆方面不妨再大胆一些，派出更多渔船进入金门水域，执法范围也可以适当扩大，比如旁边的澎湖、东沙都是下一步采取行动的对象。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你有一些独到的见解，欢迎在下方给我们留言。祝大家工作生活愉快，我们下次再会。